那是你是我要吹吹无嘛，所以我要拜托包厢才有吹到伊嘛。对啊，要甲拜托伊讲这段无改善。我绝对没有叫包厢去找议员哦，那个是，然后他是说那个包厢来问我这样去，然后又在变成会刊嘛，就是这样而已。那个段长，请问一下，议员在找你的事情，你知道议员在找你吗？议员找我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，因为找无啦，定无伫办公室啦，找小姐的因讲段长无伫个啦。那是第二，既然无定伫办公室，为什么伊所管辖的公路局的宽职的会勘，伊从来不到场？过来，单汇报如此重要的会议，段长也不到现场。你地方民意代表受到民意的压迫，必须来拜托他，找不到人，需要透过包商才找得到。他刚刚也印证了，我必须透过包商才找得到他吧？没有。那个请包商找他，不是，是我透过包商，拜托包商才能够上上。他那个情形是怎样？他后来就是在店里会谈决议，他们以会谈决议来办理改善。别人朝真相，我告诉你，我今天晚了，我告诉你，我今晚有写甲总统写订情书，第五天恁厝若无处理，你是干事？我要来定任总统，绝对拢爱，爱做到阮有关系，袂使你讲答案。但系无法度当着总统就对啦。我也阁会带人来恁第五工厂处。我看恁第五工厂的处长，恁是安怎咧管理恁手下的？有法度一个团长来甲刀人，会感从来唔爱参加，刀人会从来不曾到场。什么团长？这个今仔个形象真济，这个平常时就是安怎，你知道？你敢酒托无？平常时就是凉鞋，天天在度假。这个要不要叫你们的录影机来看？这都可以。没无啦，会当来调恁的罗岗出来，这都可以。大家都穿凉鞋在上班，爱拍看。那个要讲的那些事情，我刚刚已经有解释完。来，哎、啊，别报警来，过来，管进来，我不要。拜托你讲的，就是当黑豹的决议，我不会再一提。来，拜托了，别报警来，好，好。那自己说，这都是咱大马的，要处理袂歹啦。我们都有在关注，他给你们也传递了，你们肯定证明哎。他们啊，你聊那个嘛，拜托。啊，咱这样，咱正头的证明当作是啥？那确实嘛，高爷也是嘛，我你看那个吹完了，那你送的啊，那你见面我莫见面送啥？对不？这次也是有一决一决一，啊你那讲你高爷送标准说，不过是说那个在签办的过程说大概做的不太满意，但这部分呢，我们退了15米嘛，还要再延长。对啊，现在你讲的不光是安尼啊。